目睹完整个过程，基本已经呆滞。他无法想象文明社会里还会出现这种情况，可还没等他缓过神，迎面走来的人更是打破了他的认知。2天前，他和乔一样还在学校里上课，给乔当翻译，现在居然手拿屠刀，面带微笑，像杀戮机器般出现在了自己的面前。万幸他的良心还未泯灭，弗朗索瓦示意他千万不要说话。在他的操作下，3人这才离开。这是发生在1994年的真实事件。那一年，在短短的3个月里，100万图西族人死在了暴乱中，死亡人数占当时卢旺达总人口的1/8，世界总人口的5000之一以上，相当于每天屠杀上